曹操不会立武关中郎将为世子，你这样帮曹丕，比屈从曹操更可怕。你这是与他为敌。这普天之下，莫非王土率土之滨，莫非王臣。我一个学子，最大的抱负，就是找到一个明主，臣之辅之。也许，我还能和他一起结束这乱世。可你答应过我。 不再涉足朝堂之争，你的腿不疼了。夫人，这乱世之中，你我这个小家，如大海中的一叶小舟，风雨飘摇，焉能独善其身啊？就算你我这一代人侥幸躲过去，活下来，孩子们呢？ 这松菜花开得很快吗？不知道。它开了。好快呀！我不知道外面的天下什么样。 我也不想知道以后的天下会是什么样。我只想要你今生今世平平安安。你要是有任何的不测，我们这个家的天就塌了。 只想着一生一世，儿子都在夫人的手里。